讲到钱总是伤感情啦吼，不过跳个家啊，有一个人妻抱怨说啊，伊愿意就两百万给婆家，但是呢，这个啊还被人家责怪。他这个是这样，他在那个独孤九剑里面哦，这个婆媳讨论区说，他说这个婆家需要做事业，然后需要资金，好，但是呢，这个公司的名字是挂在公婆的名下，那他身为媳妇，他就想说，哦，好了，反正是也是算家族事业嘛，那我就帮忙，他就愿意出两百万，但是这个两百万呢，他有讲说我是要用借的，可是不用利息，那还款的时间都可以再讨论。好，他就说我可以出资，但是这个是借，并不是给这样子。结果没想到呢，他的这个老公啊，就说你怎么会是用借给我这件事情来？你怎么会讲借这个字呢？你应该是要给，因为这个以后也是你的资产啊。好，然后他就说呢，你根本就不把婆家当成自己一家人啊。然后我们夫妻之间还怎么分我的你的？那你就搞得反正搞到最后，他们两个也是不欢而散。没有什么你的我的，只有我的。对，他就是他老公那时候结婚可能没有说什么，你的就是你的就是我的就是你的啊，你的还是你的。他老公可能没有讲这句话，对，所以反正到最后呢，他老婆自己的解读是说，他认为他老公应该是不想还这笔钱啊，因为其实。以后公婆过世之后，那个资产应该也是会留给她老公。那她老公他们应该是夫妻共有财产，所以他会认为他应该也是有份的。但是他又想到，可是我的公婆非常的健康，好，假设我公婆再活二十年好了，他说他自己都不知道能不能活到这二十年，到底这笔钱能不能拿得到？所以他是要用借的方式来讲。然后他前面有一个前提是说，因为这两百万是他很辛苦工作赚来的钱，对。他省吃俭用来的，所以是他的养老金啊、孩子的教育金啊、他的棺材本啊。他说我其实无息的借你，然后也没有偿还的这个时间点，到底他错在哪里，还要被夫家这样讲。其实查囡仔要靠上班存两百万，不容易，不简单的辛苦的代志，哈，这样子，结果这个不，你不把婆家当一家人，夫妻还分什么你的我的？啊，不然呢，你提两百万来。夫妻不分你的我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别人的钱都这样讲，对啊，那个阶级的别人讲嘛。好，翠微你怎么看？我觉得先生讲这两句啊，就是不把婆家当一家人，夫妻之间还分你的我的，这两句话，我觉得暗藏着金钱的陷阱在里头。因为这代表说他已经把你的钱变成他的钱了，不分你的我的，所以我觉得太太的钱很有可能被鲸吞蚕食，就会全部不见，都变成夫家的。而且这个我觉得这要很小心哦，除了金钱陷阱，里面还有一个连结作用要很小心。就是说当这个夫家一缺钱，马上第一个想到就是媳妇有钱，真的很可怕。所以有些时候我觉得连结作用是很可怕，让别人一有什么事情第一个就想到你，譬如说照顾第一个就想到你，要钱第一个就想到你，要资源第一个就想到你，这样的人通常都很危险，因为这个连结作用其实很难切断的。所以如果他们家一没有钱就想到要跟你拿钱，那这个就是一个危险的开始，所以如果不把这个连结立刻切断，就说我不借。如果是你的话，按你两百万，你敢叫家族写借据吗？我基本上我也是不会借，我连写借据我都不要写，因为我不想借这笔钱。因为我也会感觉啦，因为我刚刚说，如果他们会第一个会想到我，那我就会跟他说，我所有的钱，也许你们觉得我有两百万的存款，但我所有的钱都动不了，我都不能动。这个周老师这边啊，有一个客户啊，这个啊当夫妻，但是啊吃力不讨好。对，因为这个是一对男女朋友，因交往有一段时间啦，但是这个交往呢，当然这个经济状况是男生比较一般般啦，哈，啊女生的经济状况是比较好，啊两个交往一段时间，大概呢，这个女生去男生家里，那个时候不叫婆婆嘛，就是讲去叫伯母他们家啦。去的时候哦，对他真的超级超级好的，对他真的很好。但是后来就谈到结婚，那结婚这个过程中，当然这个女生的爸爸
有给一个房子，那是官专是唔免贷款的，无贷款的就这样子给他。哇，哎，你知道那个男生的爸爸妈妈哇，真正真欢喜啊！当然就是办这个结婚宴啊，什么这种，这是中间过程中大家都会出来。但是女方的一个表妹，好，因为女方家境不错，女方的表妹她有出息，男方的弟弟看上女方的表妹。哦，那个的时候他就一直跟他讲说，哎。介绍一下哈啊，我弟不是因为他是他那个婆婆，他后来就变婆婆。伊讲啊，恁这个小叔人不错，哈阿妈袂歹，啊你就知啊，你甲恁翁同款呐，恁翁袂歹，但个表示说个小叔也不错啊。啊，你的表妹就介绍给他。那个时候他自己觉得说啊，表妹也反正那个时候也没男朋友，也可以介绍。她老公有说一句话，他说你不要管他们的事。你管他们是以后你会很麻烦，因为公就顾哎，那他是那个时候说没关系的，反正我就帮他们介绍一下，他们愿意就在一起，不愿意就算了的啊，就是吃个饭而已，干嘛就一定要说连这个啊婆婆都已经提出啊，刚结婚没多久啊，伊都提出啊，那当然就是我们就做啦，就介绍一下，好了，伊就真正去吃饭啊，啊吃饭以后，你看那个表妹不喜欢吗？他就说啊，这不是我的菜啦，这个就可能就不喜欢。他就说那就吃一次饭，大家可以给吃一拜饭就算了。那他就跟婆婆讲说，啊，我那个表妹她说，哎，她还没有那么早想要那么早结婚，或甚至那么早交男朋友，所以她可能这个就事情就算了。哇，这个开始婆婆就一直说你催一下，你催一下，因为那就是你表妹啊，你跟她讲，她一定会答应的啊。哈，起码耍了，因修剪嘛是开始讲啊，你就反正我觉得我很喜欢啊，大家拢告适婚年龄啊，搞阮看嘛啊，就一直说一直说啊，因为这边表妹她有跟她说，表妹说不要啊，她就是不是我的菜就不是我的菜，你说再说也没有用。结果呢？开始哇，婆婆就说了，根本就无看咱兜，你就看阮婿吼。啊，因为表妹那边较有钱，啊，你看阮婿，你就是不爱介绍，啊，你就不要说，你就看阮婿。不爱介绍，你就介绍过啊。他就这样子认为说，伊不爱牵线，牵好一点，啊，所以你就不爱搞阮牵线。油门无去搞吹一下。对，啊，即马这个小弟就开始。哎，什么？有时候就说啊，你黑黑白下面回来，你这样啊，就是讲话就变成非常非常得意怪，无理解，无理解啊，就变成本来是啊，常常要，好家财无见，他本来是常一直给啊，啊，但他常常我是讲这个表妹，对，表妹就无看介意因这小姐，啊，伊就总爱定定拢本来要回去吃饭，这样就一回去吃饭，你知道吗？对小叔就奇怪，他就时间到他就会出现来。底下咧改因这个嫂嫂啊，底下咧改约因，这样就很不快乐。所以伊后来全拢不爱去人家家，啊，就不爱去人家家，就搁公当公差。后来为了这个事情，他们办什么？假离婚。啊，这严重哦。她跟她老公办假离婚，为什么呢？因两个实在是有相爱，他们两个也交往很久了。她其实他们两个都不错，但是她知道她的弟弟跟她的妈妈的状态，伊讲你卖插明代志，所以假离婚就不用再回去面对这些。对，她说假离婚以后，她就不用再去婆家，你啥物代志，因兜咧拜公骂，因兜咧冲钱，你都免去。对，就这样子办假离婚。后来老公又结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那我们去休息一下。